如来，你纵容六耳杀我爱徒，今日我便一脚踏平灵山，炼化佛门，让你西方寸草不生。猪八戒，求见祖师，求祖师出手，惩处那六耳妖猴。曾听闻大师兄说过，祖师深不可测。如今一见，果真如此。大师兄的仇有的报了。猪八戒，你为何来此？祖师，你一定要给大师兄报仇啊！数年前，大师兄三打白骨精，护那唐僧平安西行。可那唐僧是非不分，将大师兄驱逐回花果山。六耳妖猴趁机出现，两人真假难辨，上了天庭，下了地府，找了观音，最终闹到了西天大雷音寺。我本以为如来辨出真假，镇压了六耳，可后来才知道，被镇压、被炼化的是我的大师兄啊！混账！本座闭关之际，为了预防小猴儿被算计，专门布下了大阵。可即便如此，那西方依旧不管不顾，破开大阵，算计悟空。好啊，你们到底怎么敢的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方寸山方向，别！浩南，所有闭关及外出弟子全部召回，立刻！是，师尊。千年之前，为了突破大道圣人，我选择闭关。闭关之前，专门给悟空设下大阵保护。没想到啊，西方那两个老不死竟然依旧不管不顾，甚至还敢杀了我的猴儿。祖师，大师兄虽然死了，但这仇咱们必须得报。仇自然要报，不过你大师兄还没有死。啊，这怎么可能啊！闭关之时，我将6件洪荒圣宝融入了悟空神魂本源，一旦悟空身死，便会深化6根，只要找到6根，悟空便能复活。祖师，既然大师兄6根尚在，您法力通天，定能将那6根集齐，为大师兄重塑金山啊！那是自然，只不过我们得亲自去找，而且这笔账也该好好算算了。祖师，那我们即刻动身，为了救大师兄，俺老猪上刀山下火海，绝不皱一下眉头。你伤势未愈，先去休养，寻魂之事我自有安排。不，此等事怎能少了俺老猪？那好，不过我倒是好奇，你是何时知晓六耳取代了悟空？自从当年真假美猴王之后，俺老猪就觉得大师兄不对劲儿了。可师傅，呸！可那东土和尚肉眼凡胎，一直说是我疑心太重，说大师兄就是经历劫难，醒悟了。直到那一天，
师傅，我去化缘。好。好久没这么舒畅了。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就知道真正的大师兄已经死了。我一直隐忍着，想要找机会为大师兄复仇，但奈何六耳妖猴实力极强。再后来，便是灵山册封之时。朱悟能，你护送唐僧有功，特封你为净坛使者，享人间供奉，世代香火。俺老猪不愿。悟能心性纯良，心直口快，像是有什么顾虑。也罢，我佛宽得此人，勿怒之果，何日？狗屁的净坛使者，老秃儿！呆子，你发什么神经？走，跟我去给佛祖道歉。死猴子，少在这妖言惑众！你把那老秃头当亲爹供着，俺老猪可没那闲工夫。呆子，你吃错什么药了？敢跟我这么说话？闭嘴！只有我大师兄才能叫我呆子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哦，你莫非不认我这个大师兄了？哼，六耳猕猴，别在这儿装了！我大师兄顶天立地，是你这种货色能比的吗？呆子，我劝你认，这样对你、对我、对那东土和尚都好。呸！你不配！猪八戒，天蓬大元帅，当个净坛使者，天天吃吃喝喝多好，有我这样一个斗战胜佛的师兄多好，一辈子装傻无忧无虑一生，享不尽的荣华富贵多好。借着你的光，我嫌恶心。恶心，真高尚啊！我现在给你一个机会，只要你说我才是你大师兄，说那个猴子不如我一根毛，你这净坛使者的位置还是你的。呸！你不配！敬酒不吃吃罚酒，